大家好，今天是超级甜的一天。这是第一顿早餐，早书的店。我在网上下单了，然后这几天刚好在杭州，然后我就打算来实体店稍微尝一尝，因为我网上没点这个。它的馅儿还是很多，皮是比较薄的那种。面包体就是淡淡的，芋泥算是比较甜的那种。这肉松跟那个奈雪茶的那个肉松好像，外表皮是有点脆脆的。这一款呢比较一般，吃得出来很健康。不过大家比较推荐这款面包，我已经下单啦，之后会出专题视频哦。本来想点他们那个枣糕，但是还没做出来。现在来吃一个冰淇淋，它叫龙井卡曼橘，长得超好看，超级浓的一股橘香味。下面是有橘子酱，好像是。酸酸的，这个能吃吗？然后这个冰淇淋很细腻，这样。这个是什么？好像是蛋糕，我感觉这蛋糕蛮好吃的。这还是适合约会，不适合像我这样一个人和寂寞约会。今天我直接去上班了，只能我一个人出来吃一天甜品，然后晚上去接他下班，去吃下一家。我现在到了雷迪 M， 我本来是想找那个欢牛蛋糕屋，结果呢莫名其妙走到这边。不过刚好我也忘了我有没有吃过，我就想来尝一下。点了一个抹茶的千层，抹茶的忠实爱好者。他说有微苦，但是我还没怎么吃到苦味，应该就是上面那层厚厚的，这个会比较苦吧。下面这个千层好像没那么苦，还可以。哎，阵亡了。确实上面这个抹茶比较苦。蛮好吃的。我个人而言的话，
再稍微苦一点会比较好。我觉得 Lady M 光是一块蛋糕是不止这个价格的，但是呢，感觉他们家整体的环境、氛围、服务还是非常好的，我坐在这里都舒服的不想走了。所以呢，如果我觉得没吃过他们家的小伙伴，不用为了味道特意去吃，特别是点外卖的话，感觉巨亏。如果是约会啊，和朋友喝下午茶之类的，还是值得去店里享受一下的。欢牛蛋糕买了一个芋泥的雪胖子和一个豆乳盒子，然后现在在微信。哎，我好软啊！2层蛋糕，2层奶油。这个，它豆乳的味道还蛮浓的。它雪胖子有芒果、奥利奥，还有芋泥。他说芋泥的会比较好吃。拍个照。这个雪胖子一般般，但是性价比不错。还没吃到芋泥。去了以后发现坏的都还没用。奶油也不是很甜。芋泥确实蛮清淡的。豆乳盒子呢也是属于一般的好吃，没有我之前听说的那么好吃。然后我现在到了一家法田，点了一个他们的这个吻，看不出来，我等一下给你们拍正面。它是一个嘴巴，里面是树莓什么的，那个老板跟我说。玫瑰的味道挺浓的，它上面还有荔枝的果肉，酸酸甜甜，冰冰凉凉，特别爽口，很适合夏天。树莓酸酸的，然后它整个奶油是冰冰的，然后在这个最下面这边还有一层蛋糕，最底下这层是什么？吃不出来是什么，甜甜的，好像有点燕麦的味道，它颜值真的好高。这荔枝和树莓挺搭的，我感觉。最后一口啦！我喜欢慢慢的感受食物的味道。
现在天超级热，看都出油了。我等下打算去喜茶的热卖店，我还没有吃过他们的欧包，很期待。今天没有人陪我，我整个 vlog 应该会比较文静。如果有朋友在的时候会比较欢脱。我现在来吃一个叫做可露丽的甜品，我也不知道这是什么，就非常好奇。先吃这个咸蛋黄味的，外面好像是脆脆的，里面软软的感觉。哇，这外面的层是甜甜的。对啊，我羊肉擦了。蛮好吃的，这咸甜口的蛮好吃，还有个桂花酒酿圆子，不知道。因为我叉子插不住它。桂花味还蛮重，中间那个就是糯米。我觉得还是咸蛋黄这个咸甜口的比较好吃。但是没什么酒酿的味道，我觉得。上面肉松是脆脆的那种。咸蛋黄肉松的可露丽我真的超级推荐，口感和味道丰富的食物真的是我的最爱。现在要来吃提拉米苏，看这边好看。上次吃过他们家的利普芋头，但是不会读他们家的店名。好软，哎。哇，他们这条米苏酒味好浓啊！他们这条米苏属于酒味和苦味比较浓的，一点都不腻，一点都不怎么甜。这边灯光也太好了吧！我现在在喜茶点了一个我上次赞不绝口的美美多芒甘露，
梅梅茫茫甘露。然后点了一个咸蛋黄芋泥包，还有一个芋泥布雷包包。我都是带了免洗的那个洗手液，我都是洗过再吃的。好，我要吃遍所有的咸蛋黄芋泥包。我感觉它这个好厚，好重。我真的太喜欢咸蛋黄和芋泥了。它这面包体里面还有一颗一颗的紫米，当然吃起来好像没有什么存在感。怎么堵住了？好喜欢这个啊！无论是颜值还是味道。尝一下这个芋泥布雷包包，听说有黑糖麻薯，给我对焦。我本来是想点那个芋泥肉松的，但是我看到有黑糖麻薯，我就忍不住了。这个黑糖麻薯布雷包包的面包组织特别蓬松，跟欧包的是不同的。好吃，它觉得黑糖麻薯就像泥一样，就像黑糖酱一样，不太像麻薯。好吃，哇，好羡慕有喜茶热卖店的，我们那边没有。咸蛋黄和芋泥，怎么吃都好吃。我看到带着兔子耳朵的美团外卖小哥了，我第一次见。到了晚上，我的刘海就不行了。这面包里的紫米真的没有存在感，吃不出来，完全吃不出来。刚才故意咬了一口都吃不出来。